试管婴儿被奉为求子神器，这可能是他们人生当中最奢望的事情。光环之下，他也面临诸多质疑，试管婴儿技术是否真有风险？试管婴儿与正常怀孕的婴儿到底有无不同？手术用药是否会对女性健康造成隐患？本期《生活万岁》邀您一起走进试管婴儿的世界。欢迎各位收看我们今天的《生活万岁》，我是主持人王小雷。有一组数据显示说，目前在中国的大概每五对夫妻当中，就有一对夫妻在经受着这种不孕不育的折磨。拥有一个孩子，对于很多家庭来讲是再普通不过的事情，但是对于一些夫妻来讲，这可能是他们人生当中最奢望的事情。这是史妹的特殊婚姻生活中最平常的一天。在许多年前，在选择嫁给丈夫秦华的那一刻，她并没有多想自己将要面对怎样不同的人生。可能我就是别人嘴里说的那种比较傻的人吧。1993年，重庆小伙秦华参军来到河北涞源，一年多以后，一次在执行任务中发生的意外，让他的腰部以下完全失去知觉。突如其来的厄运并没有击垮秦华，他的开朗和乐观却深深吸引了一位本地姑娘史妹。读书的时候一般喜欢看那个琼瑶的小说吧，我估计我们那一个时代的人基本上有好多人都受琼瑶的影响吧。反正比较认定那种，就是感情那些比较认定了以后比较专一的那种。他们相互陪伴的日子充满了温暖和满足，可是在俩人的心里都有一个共同的愿望，那就是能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孩子。他说他跟了我，他能不能给我留个后？如果我要有个啥意外的话呀，谁来照顾他呀？秦华和史妹的故事被重庆多家媒体报道，他们想要生一个孩子的愿望也得到了更多人的关注。不久，一位国内著名的生殖医学专家联系到了他们，提出可以免费为他们做试管婴儿手术，帮他们圆一个为人父母的梦想。今天节目当中，我们就会请到这位帮助秦华夫妇的爱心的医生，他也是中国目前国内著名的胚胎学的专家。接下来，让我们用掌声欢迎武汉大学刘嘉恩教授。刘教授您好。主持人好。我们知道其实您有很多很多的名头，但其中有一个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知道您是单精注射法的创始人，您可以简单的跟我们来讲一讲这项辅助的生殖技术和其他之前的所谓试管婴儿它的区别是什么吗？1978年第一个试管婴儿出生，那么解决了很多不孕不育的问题，但是还是有很多特别是男性方面的原因引起来不孕不育，还得不了解决。我们当时在比利时留学，所以在当时很有幸的就在世界上首先成功的创造了一种技术叫卵浆单细胞注射。这种技术就是把一个单精子直接注射到卵细胞里面，使卵细胞受精的一个过程。在试管婴儿技术发展初期，医生的做法是将精子和卵细胞分别从男女体内取出后一起放在培养皿内，使它们自由结合形成受精卵，再将受精卵移植到女性子宫内开始孕育。这种技术被称为第一代试管婴儿技术。而单精注射法则是将处理好的精子直接注入卵细胞浆内，使卵子受精，它也被称为第二代试管婴儿技术，更适合于应对因男子精子状况不佳而引起的不孕不育。我估计可能您的办公室里也挂满了类似这样的锦旗，什么送子观音之类的啊。在您的帮助之下，有多少
夫妻都圆了这个拥有一个孩子的梦想，你有统计过吗？通过我们团队的所有的医护人员的精心努力，我们已经使成千上万的家庭得到了健康的孩子，在光北京的地区，我们出生的孩子都有1万多个，1万多了已经。所以其实就像刘院长讲到的一样，他和他的团队的一直的努力，给很多家庭带去了福音，实现了他们拥有一个孩子的梦想。那同样呢，刘院长也是一个非常有爱心的医生。刚才我们的故事里面听到秦华夫妇的故事感动了他，所以他免费去实现他们的这个梦想。这个梦想有没有实现？那今天演播室的现场，我们也把这对夫妻请到了我们的现场来，掌声欢迎他们。这是小宝宝啊，还带着光啊！谢谢谢谢谢谢爷爷，来转过来，谢谢谢。好，来你们一起照张相吧。好，我觉得这个瞬间很珍贵啊。是什么影响着试管婴儿的成功率？其实试管婴儿的成功率也会有一个问题。试管宝宝是否天生带着不平常的烙印？担心那个小孩的智力会不会跟这个正常的孩子有什么区别没有？科技的进步将如何护佑小生命的健康平安？排除一切可能引起胎儿异常的一些因素。本期《生活万岁》带您继续走进试管婴儿的世界。在刘院长联系到你们之前，是不是觉得这是个梦想，基本上不能实现的愿望？对呀，对于我们这种家庭情况来说，就是我们从来不敢奢望的一个话题吧。就是通过以前的一些报道嘛，那个刘院长看见了，然后就联系我们，主动联系我们，说免费给我们做试管婴儿。然后我们开始还有点不敢相信。对呀，哪有这个天上掉馅饼就刚好掉到我头上？对呀。哦，当时看见了，看见的人，博士的时候可亲切了，然后在这儿来了以后，没多久就做了这手术，做了。当时由于那个我老公那个喝酒的原因嘛，做了2次，没成功。最后博士叫我们回去休息，那个把身体调养好。调养了4个月。然后我们又过来，一次性就成功了。旁边就是你们的小宝宝，几岁了？几岁了？自己10岁了。10岁了啊、哦！叫什么名字啊？叫什么名字？我叫秦佳韵。秦佳韵，佳韵，我们博士叫佳恩，啊，佳恩博士给他们家带来的好运气啊！对呀。这个整个孕期有没有想过？因为这个宝宝是试管婴儿，跟别的那种自然受孕不一样。想过，每天脑子都在想这些事儿。肯定啊，那个事情都很纠结，又担心宝宝生出来健不健康。又担心那个小孩的智力会不会跟这个正常的孩子有什么区别没有。就一直都很纠结这个问题。对，那佳院长要告诉我，就是现在我们的这项技术是非常成熟的技术了。是，可是刚才他也讲到说，之前也有过，即便是在您这样的专业的医院、专业的团队的帮助之下，由于自身的原因，所以其实试管婴儿的成功率也会有一个问题。它是根据各个家庭有各个家庭的原因。像秦华这种家庭的话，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种案例。因为确实是他下身截瘫以后，对他整个生育功能都有很大的影响。那么再加上他因为当年受伤以后啊，有些心理上的有一些障碍。所以又平时就以酒浇愁。这对他的精子的质量造成了严重的损害。严重的损害。通过他们的治疗，我们就发现不光是要生一个孩子，我们还希望生一个非常健康的孩子。所以这其实是解决了所有需要接受帮助的父母他们的最大的隐患。他们都会觉得说，如果不是自然的受孕，试管婴儿将来在整个孕期包括出生之后会不会健康。我们采取各种检测手段，特别是在基因方面的检查，能够尽可能的
在把胚胎放到子宫里面之前，排除一切可能引起胎儿异常的一些因素，要选最好的精子、最好的卵细胞、最好的胚胎，那么这样移植给病人。那么在前期就希望能够在优选方面、优生方面，做一个保证，那么希望能够得到一个非常健康的孩子。妈妈说她天赋异禀，超乎寻常，都是从那个精华里边挑精华。生活中她双商巨高，人见人爱。博士爷在工作，我给博士爷端了一杯水。这一切难道真是传说中的基因优选？本期生活万岁带您继续走进试管婴儿的世界。我们的记者呢也跟随这一家三口啊，拍摄了一些他们家日常生活的画面啊，这是一个非常幸福的家庭，我们一起来分享一下他们的快乐。儿子佳韵的到来给秦华夫妇带来了莫大的喜悦和希望。像爸爸多一点还是妈妈多一点？我嘴巴和脸像我妈，眼睛和鼻子像我爸。我感觉吧，他比别的孩子要聪明一些，别人家的那种他毕竟是预热了他才生下来的，是吧？那这个他就是都是从那个精华里边挑精华，一时半的说吧，说话没跟你完全交流。他就问我妈妈天上为什么会下雨，水为什么会往低处流，那个马路好好的马路为什么中间要画一条缝。聪明伶俐的佳韵在学习方面很有天赋，文化课成绩在学校也一直名列前茅，这让秦华夫妇非常欣慰。培养儿子成才成了夫妻俩生活中的头等大事。每天天刚刚亮，史妹就带着佳韵出门学习泰拳，冬练三九，夏练三伏，从不间断。起来，走，抬起来。泰拳是为了保护爸爸妈妈。还有呢？修身养性，强身健体。除了读书和练拳，佳韵还喜欢绘画和音乐。秦华夫妇像所有望子成龙的家长一样，倾尽全力为小佳韵创造最好的学习条件。我们平时上最多的就是跟他说，你也知道是怎么来的，你不好好学习，不好好干那的话，你对得起博士爷爷，没博士爷爷就没我们这个家，就没你。秦华夫妇并没有对佳韵隐瞒这个家庭种种不寻常的经历，佳韵也因为自己特殊的身世而更加懂得珍惜和感恩。我非常感谢博士爷爷，他救了我一条命。我想跟博士爷爷一样，开一家医院，去救更多的人。听说小佳韵今天还带了一幅画要送给佳韵爷爷，是吗？看一看。你要给爷爷说，爷爷你辛苦了，谢谢爷爷。OK， 给那个拿着看一下。哇，拿去给爷爷。你去送给爷爷，然后跟爷爷讲讲。慢点。这画的是什么呀？佳韵，跟我们讲讲。这画的是博士爷在工作，我给博士爷端了一杯水。哦，谢谢，是表示感谢啊，非常感谢。佳韵，他是我们千千万万。试管婴儿中的一个代表，我们在北京的最早一批的试管婴儿现在已经上大学了。哦，对，有好几个考上美国的一些名牌大学。我们的这些试管宝宝们在各个方面各个学校都跟正常的出生的孩子都一样，非常聪明，非常有前途。对，其实我们今天的故事一直是在分享快乐，我觉得很多的家庭看到这一期节目也会燃起他们的希望。但是我们发现还有一个问题被问到的比例非常高，所以也希望您来做解答，就是很多的需要接受这样手术的准妈妈会有疑虑，说之前可能会有很多药物，
那这些药物对于孩子，对于自己的身体，甚至有人说这样的药物会不会在未来引发一些身体的疾病，尤其是妇科的一些肿瘤，这个专业的问题需要您来做一个解答。对，因为做试管婴儿在前期和治疗中和治疗后都需要用一定的激素，这些激素总的来说都是妇女体内已经有的激素，包括促排卵的药物，包括保胎的药物，都是妇女本身身体内有的。那么从试管婴儿40多年的历史来看，各个国家包括我们国家对这方面的安全性都非常非常重视。那么在西方也好，美国也好，中国也好，都有官方的一些统计机构来监测这个整个的安全性。通过这么多年的治疗，还没有发现这个药物治疗引起来的妇女的损害和胎儿方面的异常，这些方面都没有发生比正常要高的一种情况，都是非常安全的。对，所以其实对于需要接受这个帮助的爸爸妈妈来讲，更重要的是其实他就是一个普通的宝宝，他和其他的宝宝没有任何的不同，没有任何，也会有自己的成长，也会摔跤，也会有他的喜怒哀乐，对，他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健康的宝宝。那我们今天也特别谢谢您来到我们的节目里边，也谢谢你们三位远道而来跟我们来分享这个快乐，也希望在更多医生的帮助之下，更多的家庭能够圆梦。这里是生活万岁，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各位。2018年7月2日凌晨，浙江台州交警在沈海高速台州段巡逻时，发现一辆白色 SUV 停在路边，一名男子则躺在车后方的高速护栏外，在仅有20厘米宽的两根管子上熟睡。交警赶紧将男子叫醒，并将其扶回安全地带。你怎么了？怎么在这里睡着了？啊？车不能开，就是想睡觉了。据了解，这名男子就是 SUV 的驾驶人，因为心情不好，晚餐时喝了些闷酒，在驾车驶上高速后，困意来袭，他就睡在了路边，直到交警将他叫醒后，才惊觉自己处境的危险。一旦他在睡梦中稍稍移动，就可能从5-6米的高处跌落。经过检测，该男子血液中的酒精含量已构成醉酒驾车，并被刑事拘留。